进入2024年，国外各大时装周如约而至，为全球时尚爱好者带来了一场场视觉盛宴。最先拉开帷幕的是备受瞩目的巴黎时装周。临近年关，很多明星都依旧还在外面为自己的事业奔波，很多活动的现场我们都可以看到许多明星的身影存在。就好比如微博之夜这一个活动里面，很多明星都盛装出席到了这一个活动里面，让很多观众都看到他们漂亮的样子。不过在国外的巴黎时装周里面出席的艺人就没有像微博之夜当晚的那么耀眼了，甚至还有的演员与以前的样子反差极大。许多明星大咖们参加，这不光是对他们时尚品味的鉴定，也是考验商业价值等各方面的机会。而为了能够在这种时尚场合站稳脚跟，明星们自然也是要费一番功夫想想造型。只是效果因人而异，尤其是男明星们审美差距在这一刻暴露无遗。总结一下在我心中的时装周造型红黑榜，不知道你的偶像会出现在哪个榜单里？说一句，胡一天赢妈了，真的会有人反对吗？这次他的造型将英伦绅士风发挥到了极致，一身蓝色格子长款大衣将原本沉闷的西装衬托得更加松弛自然。而且众所周知，胡一天这个188厘米的身高在内娱也算是难得一见，身材比例匀称，腰细腿长肩宽，属于是行走的衣架子，正因为如此才能撑起来这身造型。同时刚好30的他褪去了青涩的一面，气质更加沉稳内敛且清冷，小说里的男主角从此有了脸。无论是颜色款式还是造型与气质，这套穿搭都跟胡一天本人相得益彰，狠狠帅到观众心坎上了。另一位造型出圈的则是王鹤棣，乍一看这身衣服太花里胡哨了，但王鹤棣在其他配饰的选择上很收敛，黑色短裤与黑色运动鞋让整体造型不会太凌乱。而且不得不说，白发就是自带一种时尚感，更何况年轻人打扮得扎眼一些并不违和。25岁的他浑身都洋溢着一种青春的气息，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到秀场里面，比拼气质太抢镜了。大家都说现男友他的生徒就从来没有输过，在这一个活动上面，他穿了一身黑色的皮衣，看起来无比的精神。虽然他全身的色系都是黑色，但是穿在他的身上并没有看出单调的感觉。他佩戴的小首饰也是可以给他这一个人的形象添加了不少的时尚感，他的发型也是十分的适合他的脸型。而且他在出现在这一个活动上面的妆容并不像其他的明星一样打扮得十分靓丽，反而与其他的明星相反，李现的妆容给人的感觉是十分的清爽，没有一点点的油腻感。而且再搭配上他的小鲜肉脸蛋，光凭借这两点，李现就可以说比其他的明星好上了非常的多了。李现之所以被大家称为是现男友，因为他的五官可以说得上是非常符合女孩子心中对男朋友的要求。他的五官并不会像其他的流量明星一样眉清目秀，也不会像那些壮汉一样浓眉大眼，他的五官给人的感觉是十分的立体。虽然他的眼睛是单眼皮的，但是依旧是没有影响他那个富有感情的眼神，让人看一眼就沦陷在其中。尽管他是被粉丝所拍的照片，他的颜值依旧是十分的能打，没有出现翻车的情况。这一次的巴黎时装周，李现的表现可以说是赢妈了，不仅气质出众，而且颜值能打，不愧是那么多女生心目中的现男友。还有张若昀、许光汉这两位同框，让网友有一种次元壁破了的即视感。前者金贵酷帅风，后者温柔休闲风，不同的风格对于观众来说简直就是双倍快乐。可惜的张若昀这张脸还是过于消瘦了，看着精气神不如许光汉，导致整体颜值都稍逊一筹。虽然在巴黎时装周红榜造型不少，但也不能忽视那些拥有离谱妆造的男明星，甚至黑榜中的人要比红榜多了很多。就比如王俊凯，25的他也不知道为啥这么着急走上中年人的道路，非要穿着一身显老成的衣服，黑色大衣看着相当无趣，像是35岁的人。
同时，内搭的印花 logo 彰显了代言人的底气，但高领的设计让本就不富裕的脖子更短了，还有下半身这条阔腿裤给人一种罗里吧嗦的感觉。身材虽然谈不上五五分，但也就只有四六分，造型还是相当压身高。更离谱的是他本人的状态，脸就跟吃了酵母似的，整个肿了起来。以前颇有灵气的五官，如今看着平平无奇，居然还有点嘴歪眼斜。也不知道是不是这几个月没有新的作品傍身，他眼里也没什么自信了，对着镜头尬笑，颜值大打折扣。不过有人将头发梳成大人模样，有人却在一把年纪还要强行扮嫩，那就是朱一龙。35岁的他本可以选择稳妥一点的穿搭，偏偏要跳出年龄限制，穿上了一身粉色条纹西服。在这一个巴黎时装周，朱一龙的表现并没有太过于耀眼，甚至在其他的年轻明星的对比下还有一点平庸的感觉。现在的朱一龙在今年的年纪也是已经来到了36岁，再跨一步就已经成为一个中年大叔了。朱一龙他在这一个巴黎时装周上面身穿了一套粉色的条纹西装，看起来的气质十分优雅，但是他的颜值早就已经不是年轻时候的样子了，在看到他的生图的时候更是不敢相信这一个便是朱一龙本人。他以前哪个帅气的五官也是随着年纪的衰老变得没有以前好看了，并且他在这一个活动上面的妆容也是没有太适合他这一身亮丽的衣服，在衣服的衬托之下，这一个妆容反而是让显得他老气了不少。也许是因为现在的朱一龙已经完全的将自己的事业路线摆在了实力派演员的路线上面，所以在这几年的时间里面他就没有过多的注意自己的颜值变化。不过朱一龙的演技确实给有着很大的提升，无论是《人生大事》还是《消失的他》里面，他都给我们带来非常出色的表现。周杰伦，作为我们的音乐天王周杰伦，他也是出现到了这一个活动上面，但是周杰伦的状态却是让大家十分的惊讶。周杰伦的模样与以前的对比显然是衰老了非常多，这一个样子出现相信都是让很多人感到奇怪。他身为音乐天王，按道理他的日子过得还是非常的轻松，可是如今的他的容貌却是落到了这样的一个地步，大概是喝了太多奶茶，周杰伦明显发福了，膀大腰圆的，让本来就不太优越的身材更显得五五分。这次活动中他里面穿着浅蓝色西装，莫名有点像病号服，搭配外面披着的棕色夹克，越看越像是从医院跑出来的。最怕的就是人不好看还故意耍帅。外场的周杰伦面对镜头各种摆拍，浑身上下都透着一股精神小伙的气质，而且从对脸生图来看，周杰伦已经明显老得变样了，大眼袋就快要垂到地上，小眼睛被显得更尴尬了，有两道深深的法令纹，即便他不小都挂在嘴角，一脸的苦相。他的黑眼圈看起来是无比的明显，而且他的眼神看起来也是疲惫不堪，就好像几天没有好好休息睡觉一样。虽然现在的周杰伦他和以前相比是要瘦了不少，但是却再也无法回到他巅峰颜值的时候了，他发福的痕迹无比的明显。要知道周杰伦他可是与刘畊宏同一个年代的明星，但是周杰伦与刘畊宏的对比却是一个天上一个底下的感觉。刘畊宏不仅依旧活力满满，而且还练出了腹肌，反而是周杰伦如今变得就好像是一个天天抱着奶茶打游戏的肥宅一样，以前那一个被大家喜爱的拓海早就已经消失不见了。看来岁月对每个人都是公平的，那个酷盖终究回不去了。不仅如此，看到罗一舟的造型，屏幕前的我眼前一黑，不知道的还以为他穿着浴袍就赶来秀场了，下半身还是裤裙的款式，娘里娘气的。仔细看他这张脸，20出头的年纪居然有了一味儿，主要还是妆容太厚重，阴柔单薄，看着比女明星都脆弱。还有陈飞宇穿的中规中矩，不像是来参加时尚活动，倒像是他自己的私服。这张脸也是土气的不行，隐隐能看到他的老父亲陈凯歌的影子，对着镜头笑起来，眼神里写满了清澈的愚蠢。在这种场合下，
阿瑟的王子气质突然就消失了。人不火不是没有原因的，婉婉泪清差得太远。本以为男明星们的造型很有局限性，现在看来内娱这些明星们还是挺敢穿的，只是审美有差距，颜值与气质也相差太多。有人帅得养眼，有人尴尬得让人脚趾扣气。这一次的巴黎时装周上面，很多粉丝都知道了自己的偶像如今是怎么样的状态了。不过这些状态并不刻意说明什么，颜值只是我们追捧他们的其中一部分，我们追捧偶像更多的是看重他们身上出色的才华。虽然他们颜值没有年轻的时候那么好看，但是他们的才华却是随着时间的流逝变得更加的出色。